雪宝，哎呀，看雪宝的样子，开心的。前段时间一直给大家更新的就是雪宝一个救助视频，从来没给大家更新过雪宝的一个对比视频，给大家看看现在的一个雪宝。咱们前段时间一直就是发救助他的一个状态，救助他时候的一个样子，却从来不愿意发他一个现在的状态。今天给大家看看雪宝现在的一个状态。现在吃的胖嘟嘟的，救助的时候比较瘦，然后现在呢就是一坨坨肉，给你们看看，看，咳嗽好了，可以回去了，因为前段时间有几天咳嗽，就是放在小区这边隔离了一段时间，隔离了那段时间，现在咳嗽好了就带回去，因为大家都知道我最怕狗狗就是冬天咳嗽。狗狗冬天一旦咳嗽了，就是传染，就像去年一样，密度很大。然后小七帮忙喂了几天药，现在咳嗽好了，就可以回基地了哈，雪宝乖。嘿，想不想回去？每只狗狗一见到我就是激动的样子，老激动了，它们见到我之后，看，雪宝，过来，雪宝。干什么呢？对，雪宝在玩呢，它激动的玩呢。对，你喜欢雪宝吗？雪宝。喜欢雪宝。你喜欢小白吗？喜欢小白。喜不喜欢小白？喜欢。那你喜欢狗狗吗？喜欢。你喜欢晶晶吗？喜欢晶晶吗？喜欢晶晶吗？喜欢晶晶。好，给大家今天看看雪宝。